我是整理师 Blair。上一支影片有介绍到，因为我要把这里的家具换掉，所以我想要为现有的收纳做个记录。而这一支影片呢，则是要欢迎我们的新家具登场。这次的新家具呢，总共有3组。第一个是走走家具的衣帽架，第二个是走走家具的儿童成长桌。那我待会还会解释一下为什么我会使用儿童成长桌。第三个呢，则是走走家具的移动边桌，我将会把它们放进来，然后取代现有的家具。所以这支影片呢，就是用来记录我把它们搬进来，然后以及把我现有的物品放上去的过程。那我们就来看看吧。要把家具换掉的感觉，其实跟搬家有点像。我要把这些东西移走，然后装到一个地方才能移回来。所以呢，我也准备了纸箱，还有一个推车来帮忙我移动这些东西。早安，这个是我把家具换进来的隔天，我已经有差不多都收纳好，有一些初步的配置了。但今天我跟同样在这间书房的妈妈讨论后，发现好像有个地方还可以再优化它，所以我们接下来要进行2.0的工程。2.0工程其实就是把我们的书柜对调，让家具搭配更一致，也更适合收纳我们彼此现有的物品。购买家具前，其实我有乖乖丈量，还以为会安排得刚刚好，但没想到我忽略了书桌旁边的围栏。如果把边桌摆在书桌旁的话，就会挡住边桌拉不出来。但没关系，我还有3.0版本的摆法。Hello， 大家，这是我们家这些新家具入场的，算过了1个礼拜吧。然后现在是我们配置的3.0版本。就在2.0版本那一天啊，原来换个家具的位置会这么累，我搞得超级晚的。但是我对于现在的动线配置非常的满意，那就让我们一起来看看中间发生了什么事，以及现在的动线如何吧。首先我把2个书柜交换了，我发现这样子配还蛮不错的，因为颜色看起来更协调了。白色的书柜在这边，配上我之前白色的收纳架，让这边的收纳空间看起来更完善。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这次的重头戏，也就是我为了把它搬进来才做了整个家具的大风吹。让我们来欢迎走走家具的衣帽架。我当整理师以来啊，最常被问到的其中一个问题就是，那些穿一次但还没有洗的衣服到底该怎么办呢？那我通常都会说，你就是需要一个架子、一个杆子，然后把你那些穿过一次的外套、牛仔裤，或者是外出带回来的包包，把它挂起来，这样不仅通风看得到，也方便拿去，然后才不会一堆全部通干在沙发上。这一款呢，走走的衣帽架是一个我很喜欢的形状，因为呢，首先它的深度就跟一般的衣柜差不多，可是它做的很窄，所以并不会很占空间。另外就是它的层板啊、杆子以及其他的配件都是可以弹性自由调整的。那像我这边一组，它总共有2个部分，这边呢我就是用来挂杆子，它的杆子上面至少可以挂8件外套，然后我觉得这样子把它收在里面的感觉也蛮整齐的，但是又不影响通风。而旁边这边呢，我则是使用了很多的层板来收纳包包，因为包包也是进出门跟外出都会使用到的东西嘛。那我曾经说过，抽屉形式的收纳不要放在下巴以上的位置，但为什么我会把抽屉放这边呢？是因为我很清楚的知道里面放些什么，而且里面的东西是我每次都必须整个拿出来才能取用的。那在这边呢，我放的则是这种像购物袋形式的包包，我就把它全部收在这里，然后运用这个小缝隙。下面这一层呢，则是一些比较立体、硬挺形状的包包，它们这样被展示出来不仅漂亮，它也不会东倒西歪的。但其实啊，我中间还做了一些小小的收纳的方式，像是我运用了这个磁吸式的小木头层板来把它挡在这边，避免它里面的东西倒着。那如果我有这种比较小的钱包啊，我也可以用这个把它挡住，但又不会遮挡到它的视线，它还是可以被展示出来。而在后面呢，我则是用了它的书挡去把一些比较高、比较大，或者是有点重量的包包挡在那边，让它不至于东倒西歪的。那下面也是一样，就是一些比较挺的包包，我可以把它这样子展示出来。那后面呢，则是有一些比较软实的，我就可以将手伸进去，就把它直接抽出来了。我要收的时候，就把它对折，然后放进来。在收纳包包方面呢，其实有一个小技巧，如果你不想要让外露的看起来很凌乱的话呢，其实我们要尽量把你包包的背带或是链条收起来。那我就会让它自己收自己，把它放在里面，就不会有那么多零散的东西，好像整个被散出来，让你视觉上看起来很多开枝散叶的部分。而在这个衣帽架的下半部分呢，刚刚挂衣杆跟下面的层板之间有个空隙，我就在这边放了一个非常刚好的收纳篮，用来装我外出的帽子或者是手套、毛巾之类的。因为这些东西，尤其是帽子，它形状也很立体嘛，放在篮子里面看起来会比较整齐。那在这下面呢，它其实这个深度也可以搭配它自己本身的走走布篮，看起来会很漂亮哦。那这里面呢，我放的则是一些可以折叠的购物袋。这些比较软质的，就摆出来都是硬邦邦的嘛，收在里面的就是比较软质的。来跟大家分享一个小诀窍，像这样子的收纳袋啊，我们可以折叠它嘛。那折叠之后，我们把这种合起来的地方露出来，有皮带的地方收在上面，这样子视觉上看起来也会比较整齐，而且比较好拿。那个时候我在调整它的收纳方法，我就一直想，我有没有办法让我的行李箱收纳进来呀？因为我发现它的宽度很刚好中间这个比较扁的层板呢，我则是放我外出会用到的小工具。第一个收纳盒拿出来是我工作时候会用到的小东西，第2个收纳盒呢，则是我外出教学讲课会用到的道具。而第3个收纳盒算是废物利用，也就是一些产品的盒子，我把它用来收我的标签机。我每次外出要准备外出工具的时候，就可以根据我的需求去把它们拿出来，然后放在我的包包里面，这样子就很顺手也很方便哦。再来呢是它的扩充收纳功能，你可以搭配走走家具的挂钩或是小磁铁，来在这个衣帽架旁边做出你想要的搭配。这个挂钩我们就可以挂雨伞。
那如果是这个磁铁的话呢，可以挂一些重量比较轻的东西，例如我们的小法式或者项链。像我把衣帽架跟我的书桌并排，所以我就在它旁边的磁铁上面也挂了一个磁吸式的延迟线，这样我就可以把我电脑的线或者平常充电线给挂在这边，也是一种收纳哦。我很推荐这个左手衣帽架的3个原因，第一个是它是家家户户必备，无论你是套房还是一般的房子，无论你要放在玄关还是房间，其实它都可以帮助我们收纳那些外面带回来，尤其是接下来要冬天了嘛，那些穿一次还没有洗的外套的家就是这边咯。第二个原因就是它的收纳功能真的太强大了，有挂杆、有层板、有抽屉、有布篮，甚至还有旁边的挂钩，都可以让你自由去搭配去收纳你想要收纳的东西。第三个原因就是它组装方便，而且又模组化，所以像我组装这个其实还蛮轻松的，一个人20分钟内就可以把它组装完成，之后要拆卸也都可以把它带走，以及它中间的层板啊、其他的配件都是可以调整的，你可以自由去搭配，所以就算你之后需求改变了，或是想要收的东西不一样了，你都还可以再扩充它本来的配件，然后去做出你想要做出的衣帽架的搭配。看完了衣帽架之后，来看我这次有一边大更新的，也就是我的办公桌。开始呢，家人都在笑我说，怎么会买一个小朋友用的成长桌椅回来呀？看起来超矮又超小的。但其实是因为我在这边工作久了，我发现我常常腰酸背痛。后来发现是因为之前的桌子太高又太大张了，所以导致我打字的时候都会耸肩跟驼背。那我看了一些网站说要怎么去找出最适合你桌子高度的数据，适合我桌子的高度，桌面居然只有55公分高。然后我找遍了市面上所有的书桌、桌子，55公分高的高度通常只有茶几而已。后来我就灵机一动想到，我好像可以去找小朋友的桌子看看耶。于是我就询问了走走家具，试用了几天，发现真的还蛮适合的。因为像我就把我的2个萤幕分别放在这边，我要看萤幕的时候视线是略低的，其实很刚好。以及我要打字的时候，键盘在这边，那我就可以刚好这样子打字。我的肩膀不会耸，然后手呢几乎是垂直的，以及我坐起来在电脑椅上面的高度，我的膝盖也是垂直的，所以这样的姿势就比较舒服，很适合这样坐在办公室前面一整天的我。推荐跟我一样娇小的女生，如果市面上的书桌或是升降桌的高度都已经不太符合你的需求的话，或许可以考虑一下往儿童桌的方向来找找看。那走走家具这款，因为它的桌面是可以随着旁边这样子的空隙去调整的，你可以自由的搭配你的收纳盒跟你的桌面要在哪个高度，所以或许你可以看看这样子的高度适不适合你哦。而这张儿童成长桌呢，它桌面小归小，但其实收纳功能也是还蛮足够的哦。像它的前面有这个不同的层板，可以让放不同的东西，下面也有一个板子，很像是小书架一样，所以我就把我看完的书或者是我另外一个键盘就收纳在下面，以及它有个可以窥看的地方，所以如果我要放松看影片的话，我就可以这样子坐着，也很舒服。在我的书桌旁边，我用了我家原本的旧家具来改造成我的工作台面，所以像这个台子原本是一个小小的柜子，但是已经没有作用了，我就把它换个方向，我就可以把我的电脑架站在这边。而电脑架的下面呢，也是我跟走走家具联名的充气式收纳盒。那我在这边呢，就可以把我书桌需要的东西收在里面，像我的键盘就可以刚刚好的放在这里。那再过来呢，有一个小缝隙，我就用原本 H 型的架子，2个拼起来，它又变成一个小台面了。再来看到最旁边的是我的走走高架，也就是我的书柜区。我把最上面的2层当成了展示区，放的乐高还有我收藏的爱丽丝。中间的这个高度则很适合放书。那下面呢，也可以展示一些你的日历呀、我正在用的笔记本等等。高架的下方呢，则是我的收纳区，我也运用了我跟走走家具联名的多功能收纳盒来收纳我各式各样的物品。首先呢，我是把我的3C 用品放在这里，它就当做我的盒子一样，我可以直接的放在这个部分。多功能收纳盒它也是可以换个方向收纳的，我可以把它立起来，它就像是书港一样，开口朝外，可以让你直接取用东西。这边放的是我常用的一些小配件，这边则是放我非常少取用到的相簿跟相框。那为了让东西不要从这个缝掉出来，我还在这边放了一个我用不到的小小的塑胶盒，因为它立起来之后深度会变得比较浅嘛。这个架子的后方是有空间的，所以我也把我的小卡片收藏在喜饼盒里面，把它放在后面，反正我平常不会用到，很少用到的相簿、相框，那我就这样子把它收进来。而让它底部朝外，可以让它避免杂杂的东西露出来。这个比较常用的呢，我则是开口朝外，把它放在这边。就如果我有一些像 iPad 的东西，我就可以把它收在这个缝缝里面。这就是我平常的收纳的方式。多功能收纳盒还有出现在一个地方，这个位置在这边也有一个缝缝嘛，我就把多功能收纳盒 M 号放在这里，可以收一些我待处理的小杂物，还没有归位的小物品。为了方便取用呢，我还在下面安装了小轮子，这样就可以让我直接在这个缝缝撸进来、撸进去。最上面这一层高度比较高嘛，我就是放一些文件或是讲义之类的东西，而旁边它也可以搭配它的布篮，所以也不用担心所有的东西都是开放式的。还有一个家具怎么没有在这边呢？让我们欢迎多走移动边架登场。这个移动边架原本是要来当我书桌旁边的边桌的，后来我发现它有个更棒的用途，毕竟它有轮子嘛，我们不要浪费它这么棒的功能，所以我就把我们家的碎纸机放在这边。那需要碎的文件呢，就用一个小纸袋收纳在这边，我可以集中处理。旁边这个纸袋放的只是这个办公室待回收的纸类们，所以我每次集中完这一袋满了，我就可以直接带出去丢垃圾。下面则是因为我常常会收到各式各样的包裹嘛，有一些防撞的包材直接丢掉也蛮浪费，我就会集中收纳在这边，方便我下一次寄送使用。因为它是个可以移动的边桌，所以它就可以在这个办公室自由来去，它也不会挡位。所以我觉得这样子我的配置让我蛮满意的。
我觉得改变家具真的是一件牵一发动全身的工程。这次呢，整个家具大风吹呢，我有3个心得。第一个是一定要把家具还有你的整个空间的尺寸量好，先画个平面图，规划一下要摆在哪边，才不会发生卡卡的或是没那么刚好的窘境。第二个会建议大家购买足够弹性的家具，无论是在移动上或是功能收纳机能上面，都要可以调整，才能应付你各个时期不同的生活需求。第三个是，如果你已经收得很用力、很用心的去处理收纳了，还是觉得空间有点杂杂的，或许可以考虑一下统一你家具的色系或是你配件的色系，这样子让视觉噪音降低一点点，或许看起来会比较舒服哦。以上就是我这次家具大风吹的全记录。那这次主要是跟大家分享的家具如何配置、动线怎么摆放。至于每一个格子、每一个抽屉，我怎么分类物品、怎么收纳，可以到下方资讯栏去看我的部落格文章，文章里面都有详细的记录还有分享哦。那这次的影片就先到这边啦，我们下次见，拜拜。